远景提车赶到现场，就看到两名大男生扭打在一起，粉红色上衣的妇人想拉都拉不住。远景第一时间抽警棍呵斥：“住手！停止！停止！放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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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”怕被当塑胶，玻璃师不断大喊，一只手放在腰间，随时准备掏枪。没多久，支援警力也来了。救我车！尽管两名壮汉已经趴在地上，但支援警力不敢大意，也跟着紧握枪套戒备。因为两人当街互殴，打到头都破了，满脸是血。救护人员也到场，但有什么深仇大恨？原因竟然是为了停车纠纷。事件发生在台南北区，28岁的陈姓男子要把车停在西门路3段，但因为附近车位不好找，他不想压红线，动手移了45岁郭姓男子的机车，没想到惹怒对方，爆发口角，甚至大打出手。两人以伤害罪现行犯移送，随后均不及其告诉，警方仍依社会秩序维护法裁处。为了停车问题打得头破血流，真的没必要。尽管两人事后握手言和不提告，但大马路上大打出手，还在远景面前上演全武行，除了皮肉痛之外，还违反社违法被送办。TVBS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